哇，等等，居然出了红莲，这个角色是这个游戏中的 T0 哎，竟然又出了双金光，什么？氪金稽查员，五氪好不好？氪金差多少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轰，欢迎回来氪金稽查员。如果你今天有了一笔钱，拿来氪在手游上，到底游戏体验会差多少呢？没错，我们今天要来氪金稽查的就是这款全新手游《胜利女神妮姬》。这款游戏虽然主打射击操作体验啦，但如果说你的枪法不好也没关系。其实大部分时候是很容易射到敌人的，所以你只要去规划你要先射敌人的哪一个地方就好了。更甚至后面还有 AI 自动操作，在后面其实你也不用担心要射哪里，反而你要担心的是你眼睛要放哪里哦。这款游戏是一个视觉性极强的游戏，这么凶的角色，氪金系统也会很凶吗？接下来我们就直接来实测看看吧。这边我们直接氪金来给大家看看。首先我们登录游戏，通关一系列任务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拿到手抽十连抽。这边来测试一下，哇，居然抽到了 SSR 诺维尔！哎，接着我们又玩了一下，又拿到了4000珠宝，我们又有免费十连抽了，直接开抽！啊，哦，没了。紧接着我们直接储值1160台币看看喽，看我们会不会转运。现在我们储值完后，拥有40张抽卡券，加上4200宝珠，直接开抽。第一个石抽，哇，没有。第二个石抽，哈，没有。第三个石抽，没有。我不信。第四个石抽，砰，居然没有 SSR， 怎么可能？我不信。接下来我们就直接花宝珠来抽抽看。第五个石抽，怎么会零张 SSR？ 大家有听到一个声音吗？扑通。我的钱丢进水沟了，我不相信，我这边直接再怒出990台币，直接购买付费宝珠，我们可以来抽这个一定会出 SSR 的限定卡池，来吧，我们来看看这边付费宝珠的命运，居然直接抽出了艾玛，这只最猛的就是它的造型，好背后，天哪，好晃哦。紧接着我们来玩这个好像会必出 SSR， 出了阿丽亚，这个是什么黑牌仪造的角色吗？紧接着我们要推了一下酒线，紧接着试着把宝珠单抽抽完，结果真的抽不到。最后我们再来尝试一下铸魔，到底会出什么角色呢？哇，这边出了苏格，好险！最后他还给我一个 SSR。最终我们统计花了2150台币，抽了6张 SSR。我感觉这个运气好像比较差一点啦。不过氪金招都那么惨了，如果说我重开一个无氪账号，应该也没好到哪里去吧？为此，这边我们马上开一个无氪账号，再来体验一下游戏。首先登录，先送手抽十连抽，这边我们抽到了 SSR 布利德。接下来2张高级招募券加4740的珠宝，那我们一次来抽看看看。哇，等等，居然出了红莲，这个角色是这个游戏中的 T0 哎。我听说这个有些人花个10单都抽不到哎，运气也太扯了吧！这边我们马上来实测红莲这张角色。哇，这个拔刀太帅了吧！他的大招还有动画，我们就这样斩，直接把第二层的 BOSS 给打过去了。要知道，我们刚刚氪了2000多块的那个氪金账号，根本打不过这第二层的 BOSS 啊！这个就是运气好的差别吗？接着我们打完 BOSS， 再来个10连抽 ，OK， 这个才是正常的几率嘛。果然 SSR 是真的很难抽的。紧接着我们兑换高品质的铸魔，居然出了这 SSR， 果然开始回归正常几率了吗？接着我们抽完练好，再来虐虐看 BOSS。第三层 BOSS 轻松打过，4只6 BOSS 直接打爆，4只18 BOSS 继续打爆，最终我们推到了5只3打不下去了。不过没关系的，我们推了超级多的酒线，我们就拿这额外多出来的3960珠宝，加上20张普通招募券，来看看我们还可以抽到什么角色。等等，居然又抽到了红莲。这到底是什么游戏啊？为什么无氪账号可以比有氪账号来的有更好的游戏体验啊？好，我们接下来继续抽抽看。等一下，居然又出了双金光，什么？这边又抽到了安妮与克拉乌，
这个无氪账号真的太夸张了。最终这个零氪金的账号，我们总计抽了5张 SSR， 并且把红莲直接变一星，总战力来到了6286。反观我们氪金账号，氪了2000多台币，连2只12的 BOSS 都打不过，而且他战力只有5065。氪金账号直接哭出来啦！这次我们实测结果超乎我意料，氪金居然没有比较好，所以说明这款游戏你还是要有耐心，慢慢的刷手抽。如果说你真的要玩这款游戏的话，建议大家刷手抽要刷到朝圣者系列 T0 角色再进行开局，在初期的游戏影响真的很大。那么以上就是我稍微氪金的一些心得，分享给想入坑的新手。如果说你还喜欢今天的影片内容，可以按个喜欢给我们辛苦的制作团队，让我们更有动力氪金给大家去看。也别忘了按下你的订阅钮，我们将会氪金实测更多游戏，氪金稽查员。我们下部影片再见，大家拜拜。We'll be right back.